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音乐小石榴。本期视频为大家分享那些经典歌曲后的故事。光辉岁月，致敬曼德拉的英雄赞歌。年月把拥有变做失去，疲倦的双眼带着期望。一生经过彷徨的挣扎，自信可改变未来，问谁又能做到。提起 Beyond， 你一定会想起这首光辉岁月，同时也会被音乐中的力量所鼓舞。虽然 Beyond 的辉煌很短暂，但那一段岁月都是我们难以磨灭的回忆。追忆这首歌的故事是来自一次非洲之旅的经历。1990年， Beyond 去了卢旺达、肯尼亚等地，为了慈善探访这些生活在第三世界的穷困人民。这一段经历给黄家驹留下了非常深刻的印象，由此才写下了这首经典的《光辉岁月》。年月把拥有变做失去，疲倦的双眼带着期望。今天只有残留的躯壳，迎接光辉岁月，风雨中抱紧自由。一生经过彷徨的挣扎，自信可改变未来，问谁又能